弟兄姐妹平安，感谢神，我们有这样的机会，我们能够在线上一起预备我们的心，我们要一同来敬拜，一同来寻求我们的神。在今天晚上开始之前，好不好？让我们有一点时间，我们来祷告，让我们将心中的忧虑重担卸给他，让我们将心中的渴望带到神面前。我们需要神的帮助，需要神的同在，需要神的恩典，需要神的安慰。在今天晚上，愿主圣灵运行在我们的里面，使我们在祂的当中，我们能够重新得力。也求主将我们生命当中的热情跟意向再一次点燃起来。我们所缺乏的，到神的面前，因为我们有了主，我们就得着了一切。好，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不论你在哪里，就为今天晚上这一段时间祷告在神的面前，让我们全心全意到祂的面前来寻求祂。让我们带着一个真实渴慕的心来仰望主的恩惠，让我们同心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赞美你，主，是的，主，愿你运行奇妙的作为在我们当中。主，不论我们在哪里，主，你的恩典与我们同在，主，你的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主，不论我们众弟兄姐妹在哪里，主，这个时刻就让我们的心向你高举。主，让我们来将自己带到你的面前。主，我们卸下我们一切的忧虑跟重担。主，我们就向你说，是的，我们要全心全意的来敬拜你。主，愿你得着我们的生命。主，愿你得着我们的生命。主，我们谢谢你，主，让我们进入你的同在，让我们重新得力，让我们心得安慰。主，让我们再一次那下垂的手、发酸的腿再一次挺起来。主，我们谢谢你。哈利路亚，是的。亲爱的主，我们要以祷告到你的面前。主，因为多祷告，我们就能够多有能力。主，在今天晚上，当我们与众弟兄姐妹一同到你面前来向你仰望，主，我们知道，主，你就与我们同在。主，我们也深信你将有奇妙的事发生在我们的当中。无论我们弟兄姐妹人在哪里，主，但是你的能力是没有限制的。不论我们弟兄姐妹处于什么样的光景，主，但是在你的帮助当中，主，我们都能够得着盼望，都能够重新得力。主，我们将今天晚上所有一切的敬拜信息都仰望在你面前。主，愿你透过敬拜，透过信息，再一次的洁净我们的心，再一次兴起我们里面对你的热情。我们这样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 Amen。哈利路亚，我们要以祷告到神面前，以祷告播下救恩的种子。我们相信神的灵使软弱的心能够变得刚强，我们的信心要建立在耶稣基督这磐石上。哈利路亚。下救恩的种子，以泪水浇灌心灵的深处，神的灵使软弱的心变得刚强，我的信心建立在耶稣这磐石上，以祷告下救恩的种子，以泪水浇灌心灵的深处，神的灵使软弱的心变得刚强，我的信心建立在耶稣这磐石上，祷告的力基督里，献上心向至今，直达到你宝座前，因你心事，你必垂听每个呼求。使得我们到渴慕的心到你的面前，一道
时间可以证明，改变的大能在耶稣基督里，献上馨香至今，直达到你宝座前，因你心事你必垂听，每个呼求我宣告，祷告的力量时间可以证明，改变的大能在耶稣基督里，让我们向神献上献上馨香至今，直达到你宝座前，因你心事你必垂听，每个呼求。是的，主，我们要宣告祷告的大能，主，我们要以祷告到你的面前，主，我们向你承认，主，我们不能够做什么，主，但唯有依靠你，靠着你的大能大力，我们就凡事都能行。主，让我们今天在你面前，主，我们有极深的祷告，主，我们向你仰望，主，也求主圣灵，主，你帮助我们来祷告。主，我们晓得圣灵用说不出的叹息不住地为我们祷告，主，但在这祷告当中，主，也让我们的心能够被你扬起，让我们认识你的心意，让我们进入你的心意当中。好吧，我们就同声开口，我们将自己带到神面前，让我们带着一个渴慕的心，主，我们要向神说，主，我要到你面前，我要来祷告。主，我知道我手所不能做的，主，但你可以。主，我所不明白的，主，我能够从你得着启示。我没有力量的，能够从你得着力量。没有盼望的，主，我们能够得着盼望。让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信心建立在耶稣是基督这磐石上，帮助我们不因为看不见改变我们的心就软弱，主要因为你的灵会使我们变刚强，主要帮助我们坚定地守望在你的旨意当中，主要让我们不只看见自己的需要，也看见我们身边的人的需要，当我们把焦点放在你所爱的人们的需要上面，为他们祷告的时候，主啊，我们真的能够蒙福，我们真的能够也看见在不知不觉中，我们的生命不但成熟了，我们进到你的旨意当中，更明白你的心意，我们更是能够享受在祷告中得蒙你应允那样子的祝福。主啊，谢谢你，主啊，谢谢你。主，我们要更多的向你来祷告。主啊，我们不只是为我们自己，为我们心爱的人祷告。主啊，我们恳求你将你的心意你放在我们的里面。主啊，我们愿意透过你的眼光，我们愿意拥有你的心。主啊，帮助我们，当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所祷告所释放的在天上也要释放。
祷告说要捆绑的在天上要来捆绑。阿门。主啊，谢谢你，主啊，你那祷告的大能，主啊，你在这个时刻你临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里面。阿门。主啊，谢谢你，主啊，我们在祷告的里面，我们要看见人生命的更新。阿门。在祷告的里面，主啊，我们要看见生命的改变。阿门。主啊，因为这在你的里面都已经成就了，主啊，我们要来拾取你向我们所定的应许。主啊，谢谢你，主啊，谢谢你。
我们宣告，因你的十架，因你的十架，我活着，因你的十架，我的生，因你大能掌权释放，你奇妙作为在我生命中，因你的十架。十架我们活着，主，在今天晚上，主，我们宣告是你的奇妙大能要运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你给我们从你而来那超越的眼目，主，让我们在看不见盼望的时候，主，我们能够看见主你的心意，能够看见主你美好的旨意，能够认识那一条通往永生的道路，认识那一条通往得胜的道路。主，当我们艰辛的依靠你，主，我们知道没有任何的环境能够困住我们。主，因为我们是有这宝贝藏在瓦器里，莫大的能力要出于神。主，我们要经历虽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的应许。主，当我们仰天向你来观看，当我们仰天来寻求你的面，主，就要让我们看见一条超越的道路。主，你不断地更新我们的生命，使得我们能够得着新的认识，得着新的眼目，得着新的看见。主，我们谢谢你。
主，让我们更多的知道我们需要到你的面前来寻求你，更多的知道我们需要到你的面前来依靠你。好吧，我们再有一点时间，我们祷告在神面前，我们求神实在是赐下从他来的力量跟应许在我们的中间。我们跟神说，主，今天晚上你没有话语给我们，主，我们就不停歇的来祷告来敬拜。主，要有从你圣灵而来的话，从你而来的力量，主，让我们才来到我们的生活当中，主，从你而来得着应许，我们去面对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继续同声开口来祷告。主，帮助我们在今天，我们再一次将自己全然的降服在你面前。主，我们的生命气息在于你。主，我们是蒙你所造，蒙你所爱。主，我们要将自己献上为祭，将我们自己全然的交托你，因为我们知道这是我们人生能够得着那最美好的价值。这是我们能够得着最丰盛的人生的一个选择。主，给我们这样一个智慧，让我们能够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全相符，因你
赐给我，赐给我属于你的梦想，带下你国度如在天上，赐给我奔跑不倦的力量，如鹰展翅上天翱翔。我的生命献给你，背起十字架跟随你，心不要忘记你如何为我舍命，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我的生命献给你，背起十字架跟随你，愿你的荣耀彰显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让我们思想神已经在我们生命当中主动奇妙的善功，让我们纪念我们的神是昨日今日直到永远永不改变的神，他是过去救我们，现在救我们，将来仍然要救我们的神。让我们将我们的心再一次坚定起来，让我们知道神对我们的生命的计划是没有改变的，上帝的话语不会突然返回的，神要成就那奇妙美好的事在你的生命当中，神的热心要成就这事，唯一的一件事情就是向神祷告仰望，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全心全意的来跟随神，跟神说，主你夺我的心意，夺我的心意，主求你夺我的心意，让我愿意全心全意的来跟随神，挪去我自己心中的恐惧，挪去我自以为的道路，主让我们能够真实的来认识你，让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主，我们要向你说，我们要更多的在你面前向你祷告。主，我们要纪念主你为我们成就那救赎的恩典。主也帮助我们，让我们真实的愿意将自己全然的献给你。主，愿唯有跟随你是让我们在今生跟永恒都真实得福的一条道路。主，今天晚上主求你夺我们的心意，让我们愿意更多的看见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美好的旨意。主是的主，愿你的旨意成就，愿你的旨意向我们显明。主，愿你光照我们，
主你的宝血也洗净一切的过犯跟罪孽，主使我们能够全然的得着释放。主软弱的，主你加添力量；忧伤的，主你给我们安慰，赐给我们医治的能力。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将一切的赞美尊荣都归给你，我们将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感谢神，让我们来看一段经文，在路加福音5:36-38，耶稣又设一个比喻对他们说，没有人把新衣服撕下一块来补在旧衣服上，若是这样就把新的撕破了，并且所撕下来的那块新的和旧的也不相称，也没有人把新酒装在旧皮袋里，若是这样新酒必将皮袋裂开，酒便漏出来，皮袋也就坏了，但新酒必须装在新皮袋里，没有人喝了陈酒又想喝新的，他总说陈的好。那耶稣说的这两段这个比喻呢，我想我们是相当的熟悉啊。那但是按着圣经的教导，我们晓得不应该把新的衣服撕一块来补在旧的衣服上，也不应该把新酒装在这个旧的皮袋里，但是我们在生活上却常常会处在这样一个状态。这种把新酒装在这个旧皮袋里呢，它就是表达我们想要把新的想法放在一个旧的生活的框架里面，又或者是想要把新的行为把它来补在我们旧的行为模式当中，也就是一个部分的改变。我们跟随主，我们要晓得神是要我们从里到外整个人完全的更新，这个更新是从思想一直到我们的行为，也就是我们全人的更新，乃至于进到整个生命本质的一个更新，就是我们生命里面一个新人，或者是说真理的种子在我们的里面成长，然后慢慢慢慢长成一个全新的生命，是这样一个完整的全然更新的一个状态，而不是把新的拿来补在旧的上面，然后希望我们旧的生命能够因此而能够变得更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我们跟随神其实也会产生许多的困难。我们如果只是想把一部分的真理拿来用在我们的生活上，却没有真正的要让我们自己完全的顺服真理，完全的跟随神，那么其实是在生命的应用上是会碰到许多的困难的。那么耶稣在说这个比喻之前呢，其实在那之前发生了三件事。首先是耶稣在教训人，那么就法利赛人和教法师坐在旁边，这个时候有人抬着褥子，从屋顶上垂下来到耶稣面前，那耶稣对这个摊子说，你的罪赦了。那因为耶稣这样说呢，文士跟法利赛人他们就议论起来，认为除了神之外谁能够赦罪呢？而后面我们就看到耶稣要叫他们知道人子在地上有赦罪的权柄，于是就吩咐摊子起来拿着他的褥子回家去，而这个神迹果然就这样成就了。然后后来呢，耶稣他就见到这个税吏利未，于是就呼召他来跟从主，而利未就立刻撇下了所有的跟从耶稣，并且利未后来还这个摆设宴席请耶稣，又请他认识的许多的税吏和别人来跟耶稣一起坐席。那么这个时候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其实也在这个当中，那文士跟法利赛人就向耶稣发怨言，就认为耶稣不应该跟这些人一起吃饭，因为这些税吏，和这些别人在他们眼中是罪人，那么按照律法来说他们是不可以跟罪人同桌吃饭的。而后呢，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他们呢又说，约翰的门徒和法利赛人的门徒都常常进食，为什么耶稣的门徒却不进食？那么耶稣先回答，因为门徒与耶稣同在，就像这个与新郎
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是不需要进食的，所以耶稣的门徒不需要进食。而经过了这一串的事件之后呢，耶稣才说了这个把新衣服补在旧衣服上，或是把新酒装在旧皮带里，这样子的一个比喻。我们会看到其实耶稣他不断的在挑战文士和法利赛人他们对于律法的认识，以及这个遗传的认识，也就是他们的这个习俗啦、习惯。而这些因着律法或者是惯例所产生的法利赛人对耶稣的质疑，实际上我们晓得这是因为法利赛人跟文士对于律法精神的不了解。文士跟法利赛人他们不了解耶稣做这些事情的意义，实际上正是合于当初设立律法的这个本质。好比他们质疑耶稣的门徒没有进食，那是因为他们把进食当作自表敬虔的工具，他们是以敬虔来成为他们获取利益的一个方式，他们没有认识到进食真正的意义，也不明白其实耶稣的同在已经实现了进食的目的啊。也就是说，进食是为了要使我们能够得释放，而能够真正的到神的面前与主同在。所以当耶稣与门徒同在的时候，这个目的其实已经达到了，所以他们是不需要进食的，并且进食是要更多的去顾念孤儿寡妇，也就是困苦人的需要。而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他们进食却变成他们得着这个因敬虔而得着利益的一个手段啊。所以他们质疑耶稣其实是因为他们对于进食的意义的不理解。那后面呢，我们就看到他们质疑耶稣与罪人同桌，他们不理解耶稣与税吏跟这些他们所认为的其他人一起吃饭，是因为耶稣基督要将天国的福音传给他们。法利赛人和文士他们只看见罪人，而耶稣看待这些人不是以罪人来看待，乃是一个一个需要福音的人啊。所以我们知道文士跟法利赛人其实他们本来没有要敌对耶稣的，但是当他们从旧的框架、旧的思维来看耶稣的作为，就会产生许多不能理解的困难。那么因为不能理解，又以及耶稣所做的事、所说的话与他们旧的习惯产生了利益上的冲突，让他们的地位受到了改变，他们的这个利益受到了威胁，于是他们就对耶稣产生许多的批评跟论断。那我们会看到当耶稣越来越多的挑战他们的权威，那么衍生到后来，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心中就对耶稣充满了愤怒跟仇恨。那么同样的，其实如果我们从旧的生命框架来看待耶稣的工作，那么我们也会有许多不能明白的困难。如果我们持续停留在这样子的困难，那很有可能到某个时候我们对神就充满了仇恨跟愤怒，我们就再也不愿意来跟从主了。所以新酒要装在新皮带里，所以衣服呢要换呢就要换整件啊，不要拿新的一部分想要来补在旧的上面。那我们有这样一个背景的基本的认识之后呢，我们就要来看有两个会使得我们的生命不能够真正更新的原因。那其实这两个原因就是我们刚刚所分享的这耶稣所设的两个比喻啊。那首先第一个，我们要从新旧衣服来去思想让我们不能够更新的一个关键。用新的衣服割一块布来补旧的，他所说的就是我们只想要用部分的新的行为来补在旧的上面，这指的就是部分跟随的困境啊。那他也可以理解为我们想要以属天的这个行动模式、思维模式来去补我们属地的事物，我们想要以基督的真理来去补世界或是属肉体的律，或者是我们想要用这个圣经在规范上所规范的一些新的行为来去透过这个部分的新的行为想要来补我们旧的一个行为啊。
那我们晓得耶稣当初设这个比喻呢，他最直接的表达就是告诉以色列人要从律法的信仰方式更新为恩典的信仰形态，要从因为律法因为行为称义的信仰转变为靠信靠恩典称义，并且要真正的进入到一个追求出于爱跟真理生命行为的一个样式，也就是一个真正生命更新的行为。那我们虽然常强调恩典，却也要从耶稣的身上看见耶稣他自己是追求完全的。人的困境常常是这个难以做到，我们很熟的就是严以律己宽以待人啊。我们会发现严以律己的往往对人就少有恩典，那么对人比较有恩典的往往对自己又更加的宽容，那这是我们需要留意的。实际上呢，从新的衣服撕下一块来补在旧的衣服上，基本上就是一件很怪异甚至于很愚蠢的事情。那么在现实的生活当中应该很少人会这样子做，但是在信仰上，在跟随属天的真道上，我们却很容易看到人做出这样的行为跟选择。我们知道衣服在圣经当中常常是预表行为，所以撕下新的衣服来补在旧的上面，指的就是我们只想做部分的改变，想要取信仰当中的一部分来修补或者是应用在原来属于我们自己的人生的这样一个状态当中。那这样的企图呢，其实是想要让自己旧的生命看起来好一点，但是圣经是告诉我们要穿上新人，这个新人的衣服它是完整的，也就是我们跟随神就要跟随神那全备的真理，要接受全备的福音，接受全备的真理。如果我们要改变，那么就要彻底的改变，我们要顺服神的话语，就不要选择遵行这个忽略那个，或者是为自己老我许多不能改变的理由来去这个应该说为自己的老我找许多 不愿意改变的理由哈。好比我们会觉得，哎呀，虽然我也有错，可是对方更可恶啊，虽然我也知道我们要靠主常喜乐，可是我觉得我的环境就是有很多的挑战，所以我有理由可以不喜乐啊。我也知道我要倚靠神，我要相信有永恒，并且神是我的帮助者，但是我看环境眼见实际为难，我们就还是用自己的方式，又或者是说我们没有想要改变我们自己的行为，却是期待别人先来改变啊。就是类似这样的情况，其实就是用新的衣服来去取一块想要补在旧的衣服上。但如果我们这样子做，其实就会让我们对基督的信仰长期处在一种一知半解的状态。我们对于认识神的话也很容易就产生我们就是挑着看挑着信这样的一种方式。那如果我们在这样的信仰方式里面，那其实就会让自己的信仰支离破碎，会成就不了永恒的生命。那么第二个呢，酒与皮带的比喻，它是一个固有思维的困境，也就是说这个更新是心思意念上面的更新啊。那么我们晓得基督的道是要以愿意并且能够更新的思维来承接，就是你要愿意领受，而且要让神的话来改变你的思想，并且呢是因为这个新的思维以至于我们能够产生生命跟行为的改变啊。前面讲这个新旧衣服的比喻讲的是我们在行动上或者在信仰上我们只想部分的接受或是部分的改变，那么这个新酒装在旧皮带里里面指的是说，那么我们需要有一个愿意改变的思维框架，不是把神的话用在我们旧的思想框架当中啊。那么新酒我们晓得它是预表新的思维，而这个新的思维它当然相对的就是以色列人这个律法的信仰思维。那圣经当中也常常以酒来预表圣灵的工作，
那么皮带呢，指的就是预表思维的律法结构规则，也可以预表信仰的组织架构。所以旧皮带指的就是旧的思维架构，而新皮带指的就是新的思维架构。那么在当时指的呢，就是文士跟法利赛人所遵行的这样一个信仰的条文组织化的这个规则啊。那耶稣他直接表达，文士跟法利赛人因为固守法律条文，以至于忽略了这些律法它的一个本质。就像立位摆设宴席，邀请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眼中看为罪人的这些人坐席，那文士跟法利赛人他们就完全的拒绝，因为他们忽略了这个宴席的意义，也忘记信仰的本质是在于救赎，而不是在于定罪。那对我们而言，我们也要思想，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有没有这种固化的僵化的思维，导致我们没有办法接受圣灵在我们里面更新的工作。主的道我们晓得在我们里面好像种子，这个种子它是要能够发芽成长的，也就是说我们从领受一个信息要能够长出看得见的力量，也就是枝干，然后再长出好行为，也就是叶子，最终能够结出丰盛的果实，也就是成为我们的生命啊。那么这段经文就让我们看到，圣灵运行在主的道上要像新酒，这个新酒会挑战我们的旧人，会挑战我们习以为常的生活模式。其实人都喜欢安逸，不喜欢改变，人都喜欢待在自己的老我里面。所以遇到不顺利的时候，我们如果能够都去责怪别人有多好啊！我们只要遵守一些这个规则就能够事事顺利，如果这样的话能够有多好啊！那但是圣灵却会引导我们，让我们的信仰以及对神的认识是不断的被挑战的，使我们的思维、我们的心、我们对主的认识、对真理的认识能够像新的皮带能够不断的扩大啊，那使得我们属天的生命能够不断的成长。那属天的生命不断的成长，它会产生的一个现象，就是你本来很困扰的事情，因着你身量的成长，它就变得 不那么困扰了。本来你心里容不下的人事物，因着你生命的扩展，你就能够包容它，你能够容得下，你能够去面对，能够去处理，并且能够相信神，能够知道它一定会越来越好，而且在这样的情况当中你还能够喜乐啊。所以我们领受耶稣基督赦罪的恩，是活在恩典的约里面，我们是要行走在与主同死同复活这样一个舍己得生的道路当中。这是新的酒，新的衣服，许多的应许跟祝福是给走在这条道路上的人，但许多时候我们似乎更希望私下祝福那一块补在我们自己原来人生的规划上。那么这样的一个新旧参半的信仰，我们要晓得到了一个日子它是会被撕裂，它是会被弄破的啊！如果我们没有真正改变我们生命追求的目标，没有真正以永恒的生命、以永恒的荣耀作为生命真正的追求，没有真正的认识到我是要以得着基督耶稣为至宝，那其实我们在一定的程度上还是活在新旧参半的光景里面。如果我们在生活当中我们领受主的恩典，我们却常常没有以恩典来待人，我们被神成全，我们却没有照样去成全人，我们领受主的话却没有预备自己整个人的这个人生观跟价值观的改变，那其实我们还是把新布补在旧衣服上，还是用旧皮带想要去装新酒，这是行不通的。我们需要有新旧难合的觉悟，并且要告诉自己不要回头喝陈酒。陈酒就是我们过去的习惯、过去的思维，我们如果可以停留在原来习惯的思维，我们的老我里面其实是比较舒服的，
因为承载新酒，我们的生命思维就会不断的被挑战，神就会让我们本来我们以为我们爱不下去不能接受的人，那么上帝就透过真理，透过圣灵的运行，就要帮助我们能够扩大我们爱的范围。我们如果要新的生命，我们就要愿意让主的话在我里面改变我们自己，要改变我的思想，以至于能够改变我的行动。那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真正的成为这个换衣服哈，就换整件新衣服，然后就是把新酒装在新皮带里，让我们整个人的思想因着主的道能够真正的更新，能够真正的改变，使得我们能够真正的领受这基督真理在我们生命当中那丰盛奇妙的恩惠。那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主，谢谢你透过今天的经文让我们再度来思想。主，我们跟随你，我们就要全人的来跟随，我们领受主你的话语，我们就要领受全备的真理。主，让我们不要是那想要割下一块新衣服来补在旧衣服上，不要是那想要用旧的皮带来去装新酒的百姓，让我们愿意领受你的话语更新我们的生命，使我们能够被你的话语所建造，能够被你的话语所更新。主，我们感谢你透过今天晚上的敬拜以及信息，主，让我们领受这样一个更新的能力。主，你的圣灵动工在我们每个弟兄姐妹生命当中，主，让我们在敬拜当中与你亲近，让我们在信息当中思想主的话，以至于我们能够重新得力，能够得着从你来的恩惠。主，孩子也为每一个弟兄姐妹来祷告，我们心中一切的忧虑愁烦让我们交卸在你的面前，也帮助我们定义以合你心意的方式，以按着你真理而行的方式来去回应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件事。主，我们智慧不够，主，求你加添。主，我们力量不够，求你加添。主，我们需要你的恩典，需要你的怜悯。主，我们知道，主，你是爱我们的神，你乐意将你的恩惠赏赐在你的百姓里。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带领我们今天晚上的聚会，愿你圣灵继续动工在每个弟兄姐妹的生命当中。我们这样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